如何来回复在吗？我其实特别不喜欢这个问题，就是你给我发信息，我当然直接说呗。对呀、啊，你有事说事儿，你发在吗？就等着我在在。对。然后他说，忙吗？不忙。还没有进入正题，就让人很崩溃。我就想说有事说事儿，但我如果是我比较在意的朋友，我不想让他伤心，我可能会说你在我也在。哎呀，你会怎么回？我会这样回，我在或者不在是一种叠加状态，我就是一个大型布朗运动集合体，完美随机数发生器，活体薛定谔猫，永远处在不知道和无根有的状态。我在和不在，此处应该有掌声。薛定谔的猫这个绝了，我在和不在，你打开盒子就知道了。对对对，你看一看。